想象，因为没在那个金马奖走过红地毯，不是，就是红地毯或者记者啊招待会没来过，所以我当时也不知道怎么去想象，还是挺壮观的。是，虽然我是见过很多大场面，但是每一次到红地毯，我好像都是像个小女孩一样第一次来，还是有点紧张。没有看，你知不知道？成果也给我，我说你给我看看，然后就连那个片花都不是他给我的。还是我的网友给我，然后说你不给我，然后他那个很保密的，是拍这个片子很艰难，跟那个拍饺子差不多，都是在夏天，而且呢，成果其实我们不怎么交流，我们当时他把剧本给我，他就说了一句，他说白琳那个，我要让那个饺子的美意成了一个这个电影人物的经典，他说我要把它延续，他说呢那个。我呢让你来演堕胎师，我要让你来当家，他说让你来当家，我一下就有那感觉，就是当家就不是你是一个小女孩，或者是那我来撑着这个台子，那么那个气场一下就给我要做的事情了。因为我们俩他很信任我，很信任他，这个角色没有什么交流，他说从饺子他就开始说，我说你要我怎么演，包括陈可辛，他说随便怎么演只要是真实的，我说啊太棒了，然后我就开始玩。那么就是他对我有这种信任，他就跟我说这个角色很复杂，很难演，可能比饺子的难度还大，因为他的层面很多，是讲人性的，讲宗教的，而且母女的，我也没当过母亲，饺子里也没有母亲，就是还是跟这个人物比起来还是要简单一些。我搬到那个九龙那边去了，好像比较贫穷那边，是不是？然后就开始下面就住到那个酒店，我说你起码给我有个游泳池，有个什么的，因为一下就关在那个地方，我不动一天就吃，而且亚洲包括我在这儿吃的东西很咸，然后第二天都会肿，天天不睡觉。其实我唯一做的功课就是饿背那个广东话，我不会嘛，天天就在背，太广我根本没有时间想我的角色，然后天天就在那背书，然后他快快快，我们全是偷拍的好多，我很期待看那个摄影师呢，拿着一个那个盒子哈，就是那个买东西装鸡蛋的那个盒子，然后把摄影机放在里面，他就端着到处走，别人也以为他是搬东西，他就说过去过去，然后就直接让我就在走到那些人群中，你可以看到那些撞来撞去，他们也不知道我是干嘛的，反正我就在那，我就快去快去演，我说哪一场戏啊，这个好，就根本就没有时间，几乎好多就是一条，就因为那个时间没有，我说这个我们俩都不想。也不管怎么演，反正到这就急急忙忙完成任务似的。我就觉得这个是要一些，但是我比如说我在演这个角色，我没有问题。当你没有问题的时候，你就不需要答案。当你有问题，怎么演，我该怎么办？我没有问题，所以我怎么演？其实我不好意思说，我也糊里糊涂的，我根本没有想，我是没有意识的。但是我有一种直觉的相信，就是我敢于把自己。其实呢就是把自己交给这个，我总是说我们除了人以外我们也是神，就是说当你勇敢地把自己心灵打开交出去的时候，让宇宙走到你的心里来的那一刻，我就是宇宙，那么我就成了那宇宙的女神和大师。那么当你成为大师的时候，你什么都可以做到，我没有什么不能做到的，因为宇宙它的才华和那种潜能全到我的身上来，所以那个时候不是我在说话。你现在，我可以问你身材吗？因为你现在感觉很瘦，你现在体重多少？什么？体重？哎呀，我那个不好意思，我那个隔离的时候天天吃啊，养猪场似的。看不出来这。你跟我说，然后吃些那个 pasta 牛排、鸡排，我吃啊，我说反正这儿没事干啊。后来我就因为我在离开的时候，我的礼服都很紧身。我说我要再我昨天不敢吃，我说我想吃，但是他都拉不上怎么办？还有我走红地毯21号的，那个爆破了我怎么出去啊？我说这个像昨天我们朋友请我去吃火锅，我不敢吃，因为我怕那个拉不上。所以就是我很喜欢吃东西，但是因为礼服的原因，所以就是
昨天吃了一点点吧，今天没吃早饭吃了，我怕到时候拉不上怎么办。所以是有的时候当演员嘛还是很辛苦，你这方面必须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像我还好，平时就是还吃乱吃的也不管的。如果网友都觉得你是蚂蚁腰，就是腰围非常的，我原来的腰，我现在原来的腰细的连我脑袋都带不进去，真的这么细。现在还好。几腰？腰围，我不知道，可能二一二二吧。哇，那我的腰是一直很细，我真的是我觉得我很幸运，包括就是好多你们的网友们、朋友们，可能粉丝朋友要问就是怎么保持身材，其实。我觉得真的是大家忘了一个，比如说现在我也开始，比如说大家就是选择健康的食物去吃，不要长胖。但是大家忘了一点，选择健康的思想去思想。真的，我的这个宇宙，因为我的宇宙是通的，它是和谐的。如果说你着急的话，你就堵着，然后这吃的东西这寄托那寄托，因为你是不通畅的你的宇宙。所以我习惯了，我吃什么，第二天又来它。消化，所以像好多不吃东西的人，你反而会长胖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身体它是保护你的，你今天吃了，下一顿不知道什么时候它存起来，给你留着，因为你没有能量，它不能生存。所以你的身，我们的机体是一个神奇的东西，你要不吃它存起来，对不对？然后所以你反而长胖。像我就天天吃，它知道药来了就消化。我们的这个神奇的这个身体的这个很，我们是有的时候就是想象不到的，它的这种。奇迹可以做帮我们做到的事情，因为我不会去评价我自己，而且我真的是觉得每一天都是我的生日。我出来打开窗看着下雨了，海石出太阳了，我就像一个，我觉得人需要好奇，需要保持那个纯洁的心灵。所以好多原来我们采访也问我，那么一些语言会不会伤害到我，伤害不到我，因为语言文字是没有生命的，除非我给它生命。所以就是看，其实我们自己都可以掌握自己的生活。隔离的生活真的是痛苦。如果我知道隔离这么痛苦，我不知道我会不会来。真的是，我在那哭，然后就出不去啊。那我从来没有在一个盒子里，真空的盒子里关过14天，没有过，这是很痛苦的。然后跟什么南港警察打电话，然后每天早上晚上问我体温，我没查。电话又来了，天天那个电话我都紧张，那个南港点很多，就还说赶紧，你要是短信不接他打电话，电话不接他到旅馆来了，你要不接上楼。然后我说那个警察，那个你来，你在楼下吗？他说对。我说我戴两三个口罩，我下来你看着我走一圈。我说我想新鲜空气，你不能啊。我说要干嘛？他说我们会带到另外。我说有人吗？他说有一个日本人好像是跑出去了。我说那怎么对待他？罚款，而且把他带到另外一个隔离区。我说那是酒店吗？我当时在想，那我也可以去啊，监狱。然后我说罚款多少？100。我说100万，我以为是美金，100万，因为太夸张了。那是台币，因为我没有概念。我说多少？3万。然后我一个想到有没有考虑，然后到那我说我考虑，然后那个，但是我想到如果我跑出去，那个新闻，那金马奖那个把我请来，我搞什么不是可能不能的。然后跟酒店那个，跟他那个经理，他对我很好，他可能知道我的名下可能是个粉丝。关于小姐，你要他去给我买醋。醋那个台湾的醋很奇怪，我说你这个什么怪味道，我吃不来。我说我要大的醋，没有没有，我说你去给我。他跑去买，给我买了一个什么镇江醋。我说好，你给我送上来。然后我说你是一个人在下面吗？我说我在写那个台北的14天隔离喜剧，很好笑。我说你一个人在下面，但你什么意思？我说这个没有别人吧，就很奇怪哈。他说没有。我说我能下来吗？我不能不能不能。我说警察不在还不在？我说你不要跟别人说出。哦不行不行，我要那个倒霉的。包括我的司机从机场过来哈，我好激动。我说这个早上，我说你带我去吃早点吧，豆浆油条，台湾的那个。说好棒。我说吃了我们就最后一天好像要关起来，最后一天让我这样去吃一顿。不行不行，我要那个倒霉的。我说谁也不知道，就我们俩。然后就在我的时候电话就打来，那酒店说你怎么还没到啊，给他吓得。然后到酒店我都不知道酒店，然后直接就开到那个小门，然后因为那个服务员整个从月球上包的，不骗你，然后一身包着，好像我是一个什么
我说我在美国查了七八遍都是 negative， 我说他就好像就这样抱着，然后从那个小道就直接把我带上去，好像就这样的整个过程中，我说我是个健康人，真的是个关久了，然后我开始喉咙疼，我就经常讲他说喉咙疼啊，你怎么疼啊，我就看，然后我就跟我美国的医生，我真的是，然后我又开始发湿疹，我从来没有，我就跟我美国医生说怎么说，他说因为没有空气，没有干燥。然后我一开始头疼，我说这个好人都关出病来的，我说我好好的怎么带着，这也不对那也不对，我说我还紧张啊，我说真的是，我觉得我当然我理解为什么，因为台湾的病例很少，就是大家你必须要一视同仁，我说那别人也关着，在哪儿关，我说给我，我当时想象的是哈，一个窗户大阳台，我说好棒，在哪儿没关系，然后到那个窗户像个墙一样，我每天21楼就在那儿，最后头发也不梳，衣服也穿，就在那儿看下面，很小，听不见声音的。我说这个真空，然后在那儿。后来我的那个好多朋友说，你可以直播吗？那我说直播还要化妆，还要穿衣服算了。哎嘞，我说我懒得去，你还毕竟还有个形象嘛。我在那儿警察，南港警察很有意思，打电话，谁给我打电话？我全是裸体的在那儿，因为我在那儿谁也看不见我。我说我干嘛要穿那些？我说再带这一堆东西，一些衣服有什么用啊？然后我那个屋子乱的，东堆西堆，然后这个找不着了，那个不知道哪的，我就很有意思，就是一个我从来没有经历过的。这个我想对我的人生来说，比如说我在演人物，我说当你惆怅的时候、迟疑的时候、伤心的时候，就是这种情绪很变化。我说要神经病要关出来，那么这些我都可以借鉴。就是平时的这种，我觉得对于演员来说的话，就是平时的经历，而不是临时去体验生活。我真的是不好意思说，任何角色不用体验生活，我一定给你演到最好。